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生活百分百，我是主持人张亮。到目前为止呢，全世界已有100多个国家和主权地区呢和美国达成协议，同意呢按照美国的肥咖条款向美国的国税局提交和收集美国纳税人的资料。那包括中国、台湾、香港和新加坡呢已经被成为视同的签约国。那可以说美国在海外的追税呢是布下了天罗地网。那么在美国的华人移民应该如何的应对呢？美国最近推出的自愿申报的特赦，我们应该具体的内容又是什么样的呢？我们今天有幸为您请来了国际税务专家何美慧会计师。何女士您好。你好张亮，你好各位观众大家好。那我们现在介绍一下何会计师。那何会计师呢是旧金山 Intertax 税务公司的总裁，他呢是台湾和美国的注册会计师，同时也是台美会计师协会的副会长。那他自己的本人呢也是国际税务的一个专栏作家。那何女士啊，全世界也就是190多个国家，现在有100多个国家已经和美国签约或者是被列入视同签约国的名单。那美国政府怎么样做到一呼百应的呢？在2010年制定条法律，现在有100多个国家来协助美国来征收这些税来查税、查税呢？对对对，他现在是这样子哈、美国的他这个肥咖条款是在2010年立法，那他的做法是这样，他用美国的银行跟公司呢来作为去压他们，那就说好，你如果你付钱给外国公司或给外国的银行，那么外国银行要告诉你他的客户是不是美国人。那外国的那个公司呢，也要告诉你说，你的那个什么，他的客户是不是，他的那个什么股东是不是美国人？如果他不提供这些资料，那你就给他扣30%。他如果提供这些资料，那他就可以免扣。所以也就是说，因为什么？因为全世界的国家都在美国做生意，美国是最大的经济实体嘛。对。所以呢，他们不能够不提供资料。那如果说原来是这样，就是。别的他们每一个银行都说，我不能够提供，因为我的什么，我的政府有一个规定，就是说这是一个 privacy 嘛，这是一个隐私权的保护。那美国政府就跟各世界各国讲，就说好，你不提供，那我就给你扣缴，看你要不要提供。所以世界各国呢，现在都跑来跟美国要签约这样子。而其中包括很多以前被认为是避税天堂的，像瑞士、Cayman Islands、Virgin Islands 这些英属的殖民以前的地方的地区呢，现在都在跟美国在签约。对呀、对呀、那我知道您做会计做了很多年了，那您常见的就是知道的以前的用避税的方法有哪些呢？通过海外账户怎么样去避税的呢？通过海外的公司跟账户避税的方法是这样，我举一个例子好了。比如你本来你的东西卖到海外是卖10块钱，那你就说你就在美国讲说你只卖5块钱给你自己成立一个公司嘛，然后就卖给那家公司5块钱，那家公司卖到就卖10块钱，那中间的5块钱你就留在海外，那就留在海外的银行。那这个差很多，因为如果大的那个什么，大的那个就是比较高收入的人呢，他的那个会差50%啊，对，就是你就可以省50%，所以只要这样弄了一下就差50%，然后呢你的钱存在海外的银行，再到美国来投资或者到全世界各地去投资，那所有的收入都免税啊，就这样，所以这是一个。很普通的一些那个法，一些就是逃税的办法。逃税办法。对。那因为在美国，如果你个人在美国投资，比如说买股票或者是买地产呢、如果你卖掉之后赚的钱呢是 capital gain 呢是必须要交税的。但如果你把钱存在海外一个银行里面，通过海外的银行再反过来投资在美国购买这些资产的话呢，这个赚的钱 capital gain 是不需要付 capital gain 的 tax， 对不对？对，如果买房地产的话是要课税，但是买股票不用课税。就是把那个比较 tangible， 比较股票啊、债券啊那些呢，你在美国买的 capital gain 是免税的。对、或者是说你把那个钱存在美国的银行，它也是利息也是免税的。所以这些免税的办法呢，而且如果是你有所得税条约，有的是比如像 dividend 的话，本来是30%，你可以降到5%或是。就是5%或10%这样子，所以就是这个用，所以大家都用各种方法来去讨，就是把那钱藏在海外来投资这样子。那现在为什么肥咖这个出来之后呢，在2010年制定出来之后，能够有效的制止这些或者防止这样的这些偷税税的行为呢？因为他就告诉外国的银行说，那你告诉我你美国客户的名单嘛，你不给我，你不告诉我，我就给你扣30%啊。
好，那这样，因为那个银行可能有100个国家的客户都在他的银行，他现在为了几个美国客户，他还整个都被扣30%，那不是很冤吗？对，好，那还有就是说，如果那些公司你说哦，你告诉你的股东的名字，他如果不告诉的话，也可以扣30%。哎，如果你卖一个东西到美国来扣30%，那你的利润都没了嘛？对，因为我们的毛利是很低的嘛。对啊，所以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就是非常非常一个有效的办法，非常有效的武器，而且能够攻破瑞士的 Bank Secrecy Law， 就是那个保密法，银行保密法，在瑞士这么多年几百年来一直就是靠这个银行保密法能够就生意这么兴旺，但现在被美国一下子攻破了。对，那能不能讲一讲，就是说在我知道在美国在海外追税呢，实际上是已经很不是一年两年了，那就一直想知道是一个大肥肉，就是在美国有600万人在生活在海外，那这个他们估计是大有1000亿这样的税在海外，这是一个活动的空间，很肥的一块肉。那为什么在最近这几年突然间？我知道肥卡条款是一个了，为什么突然会有这么大的进展呢？它主要是那个 UBS 的案子嘛，就是那个瑞士的那个 UBS 银行。那他呢，他的那个窝里反嘛，他里面的一个职员呢，把那个他所有美国客户的名单提供给美国政府。然后呢，美国政府就抓到这些了。那结果呢，他又美国政府呢，在这个期间呢，美国政府就给瑞士银行的客户，美国客户一个机会，就做了第一次的那个什么那个海外资源申报。那这些人参加了以后呢，就告诉美国政府说，哦，我怎么样，他们怎么样叫我逃税。那结果呢，瑞士银行事情发生的时候呢，很多人就逃离开瑞士银行，钱就转离开了。那些瑞士其他小银行就说，哎，到我们这边来嘛，我们比较小，他不会，美国不会注意。结果呢？没想到，就是他在美国在整理的时候，就发现，就是说这个钱，他现在要求瑞士的银行告诉美国政府钱怎么来的，怎么走的。所以现在很多欧洲，现在很多亚洲的银行很紧张。所以因为什么？因为很多的钱到香港跟新加坡去了。对啊，因为这些国家，比较像美国国税局提交资料的话，那就很多东西都会像滚雪球一样的都会露出来。那如果这些银行自己跑去叫瑞士银行这些人来，那罚款是50%哦。对，他们就是那些银行要被罚款50%。那个美国政府要求客户给50%，他要100%啊，他整个 account 都给他收刮光了。好的，那有人说呢，肥卡条款是美国国税局自1862年成立以来呢是最技术的最好有效的一个宝刀。那具体情况怎么样呢？我们就稍作休息之后呢，再请何会计师呢向我们解答。好，观众朋友，欢迎回到我们的生活百分百。我们请来的嘉宾呢是国际税务专家何美惠会计师，他是《绿卡与税一书》的作者，他呢是精通华人投资和移民美国的节税方面的规划和税务申报。那为了方便我们的观众呢，我们现在把我们的热线电话打开，你可以直接拨打我们的热线电话呢，向何会计师呢咨询有关您在国际税务、海外资产和个人税务方面的问题。我们的热线电话号码呢是888-717-1688，888-717-1688。那刚才何会计师我们提到的说到的肥卡，现在是非常有效的一个，很多人都很比较惶恐的这么一个条款。那到底是怎么回事？它的门槛有多高呢？肥卡条款的门槛是这样，就是如果你的海外的金融资产，超过$50,000。那么你就要申报，如果你住在美国，夫妇的话就100,000；如果你是住在海外的话，那就是4倍，就是一个人如果你海外金融资产超过200,000，那么呢就需要申报这样子。那我们知道呢，就是在这个有很多华人移民啊，就是在美国生活比较忙，都忙打工赚钱啊，那很少又会关心这些事情，就觉得好像税我自己钱也不是很多，我会担心这好像跟我没什么关系。那有时候就是他如果万一触犯到肥卡条款的话呢，可不可以说我是无知者无罪，我这样我不知道啊，我可不可以这样做呢？这本来美国的法律没有什么不知者无罪，可是这一次呢他给了一个机会，就是叫做他叫 streamlined filingCompliance procedure， 就是那个我就翻成就是那个简易的申报程序。那如果透过这个简易申报程序，那你就可以把那个，如果你是住在海外，那么你是真的不知道，你不是故意的，那么你就可以怎么样？只要报3年的税表，然后呢就不用那个什么，就不用只有缴利息，就不用罚款，所有的罚款都没有。然后呢，如果
甚至连那个 APBAR 啊什么这些什么很多的罚款，那些很恐怖的罚款都没有这样子。那如果你是住在美国，长期住在美国，那你就需要就是你只要报三年的税表，然后呢他也不罚那些什么迟交晚交什么错报啊什么那些都没有，只有一个就是你的海外的资产的50%要给美国政府这样子。所以这是一个50%%百分之五对，所以这个就是一个蛮好的一个机会这样子。哇，那就是非常宽容的一个特色了，对不对？对，在前几波的那个自愿申报都没有这么宽容过。哦，没有没有，以前就是那个，那我是觉得说这应该是国税局在，因为他是7月1号不是回卡在收网嘛，没错，所以呢他明年的3月31号所有的海外金融机构就要把这些资料送过来，所以海外的那些公司就要把他的那个股东的资料送过来嘛，所以他就在这个之前呢给你一个机会，那我是觉得说这个法案呢就是是一个蛮好的机会，那大家应该呢尽量去把握，但是呢很对。但是我就提到你刚才说到，就是说如果说你是不是有意的，那国税局怎么知道你是有意无意的呢？那被如果说被查到，我都说我是无意的，对不对？对，他国税局呢要你在有一个叫 certification 呢，就是要再签字说你是要宣誓下，就是那个 under perjury 那个什么，就说你不是故意的这样子。那所以呢，你就必须要判断说，我有没有什么证据去显示说我是不是故意的？还有你的那个什么教育程度，你的什么？所以大部分来讲，国税局是要求，就希望就是说找专业的人员去判断，找律师啊，或是会计师，有经验的律师跟会计师去给你判断说是不是应该参加这个 program 这样子。你比如说像你们举个具体的例子，像什么样的情况下可以算作是无意的，什么样的情况是有意的呢？因为这东西有很多的主观性，对对。其实有意无意其实是很主观的，但是我们就必须要用客观的去讲。比如说一个很简单的例子，如果说你用 TurboTax 报税，对不对？对。那以前呢，在2009年以前 ，TurboTax 是就是 default， 就说它就是如果你没有勾，他就讲是不是。但现在 TurboTax 一定要叫你勾嘛，或是他会问你说你的会计师有没有告诉你？如果你找会计师报税，会计师也没有告诉你。对。那么你可能不知道，对，因为 TurboTax 有个具体的问题，对不对？对，就你问到你是不是有海外资产，如果你说 yes or no 的话，当时他以这个为标准。那好的，我们先来接一位 Fremont 的刘先生的电话。刘先生您好，您在线上了，请说您的问题。哎，您好，您好，我想问那个专家一个问题，就是我在中国有10万的存款，那7月1号就实行这个肥咖申报。那我现在申报得及吗？会不会有罚款呢？所以这个刚刚就讲了，我讲了一半嘛，就是那个看你是不是故意不知道，你是不知道要还，你的那个利息有没有报？就是不知道嘛。那如果你真的，你不知道，你敢宣誓说签字说你不知道，那么那你就可以参加这个 Streamline， 就是但是你要给他5%的罚款哦。5%的整个存款的金额的5%还是你的利息的5%？存款金额的5%。如果他有10万，像这位刘先生有10万的话，也就是说，如果5%就5000块。5000块，哇！就给他5000块的罚款，然后你就可以，你就没事了。对。好的，感谢 Fremont 刘先生。那我们现在接下来，我知道您最近呢特别的忙，在特别7月1号特别的忙，很多人打电话上来询问这个关于肥咖的问题，很多人都很担心。那很多人他具体担心是什么呢？他的担心就是这样，因为他担心美国政府，因为当了外国银行跟外国的那个公司把资料报过来的时候，那么他的所有资料就曝光了嘛，那他的欠税啊，他的海外资产都没有报。那个像 APBAR 的罚款是可以到你的海外资产的50%，每一年，最高的罚款了。如果他能够证明你是故意的，所以大家很紧张。同时，是不是因为美国和中国之间，如果假如说和有视同签约的话，两方的信息互相交换的，不单只是中国给美国提供
在美国纳税人的在中国的存款的情况，但是不是美国也有义务给中国提供相同的信息呢？因为中国不是也很多裸官吗？现在对对 对，所以这个是很多人很担心的。嗯，那很多在中国的那个生意人，他现在不敢到美国来参加这个资源申报或是那个什么，因为他们也担心，就是说美国再把这些资料再回流到中国去了。那在中国法这个什么欠税就更严重了，所以很多人很紧张的，对，很多人就是睡不着觉，他有一个人跟我讲说，哦，我每天都要吃安眠药才能睡的，嗯，很可怜的。哇，这个是非常的压力很大，压力很大。特别是那我知道在中国的很多移民呢，对，就因为觉得好像不了解嘛，或者觉得好像天高皇帝远，我在其他国家有存款的话，那谁管得着，对不对？对。那如果说以前就没有报的话，那可能几年过去几年也都没有报。不能说突然冒出来这么多钱，对不对？那可能说那拖下来成年旧账呢，拖了很长时间。我这样最近呢有帮助解决不少这样的问题。那我们在稍作休息之后呢，我再回来再请您介绍一下这些具体的你是怎么样帮助这解决这些疑难的问题的。好，好吧，谢谢。好，我们稍作休息之后呢，请别走开。好，观众朋友，欢迎回到我们的生活百分百。我们今天请来的嘉宾呢是国际税务专家河北会会计师，我们谈论的话题呢是肥咖收网如何的应对。那我知道呢，在美国国税局呢在7月1号实施这个正式实施肥咖条款的时候呢，之前呢出了一个特赦，第四波的特赦的。那当时呢有很多，之后呢有很多的在中国在其他国家有海外资产的客户呢就来找到您。你能不能给我们简单举几个例子，就是他们是都有一些大致什么样的情况，是怎么样解决，你帮他解决的呢？其实他们很多人的主要问题是因为华人移民的问题跟美国人不太一样，他们主要是很多原来在那个地方就有的财产继承来的，自己赚的，还有就是移民之前呢他没有处理的，就留在那个地方也没有注意。当然也有些人是回国去赚的，那他们呢就没有注意到这些问题，那没有注意到这些问题呢，他们而且他们在移民之前没有人给他一个很好的建议，他们不知道说哇移民以后美国有这么大的问题呢，所以他们就不知道该怎么处理，因为他们本来想说中国好不容易把钱移到美国来，可以怎么样，可以安比较安稳嘛，没想到这搞一个肥咖呢，那现在就没办法安稳了，所以就很紧张，所以大部分的问题都在这个地方。那其实有一些东西他们对法律不了解，比如说我有一个客人，他打电话来告诉我说，哦，他已经一个月都睡不着觉了，然后呢他就去网上找，然后就找到我的名字，然后他看我的文章觉得我写的还不错，然后呢就找到我，然后就告诉我说要怎么办。那我说这样很简单，你就把东西提供给我，我帮你算一算。所以我帮他算了，他3年都没有欠税，因为他不懂法律嘛，他以为说啊我不报就好了，可他不知道说其实他报了都不用缴税。然后呢，我就告诉他，因为你3年都没有欠税，而且你真的是不对法律不了解，那我就让你参加这个所谓的那个就是那个简易申报的程序，就是叫 streamlined。那因为什么？他在海外生活，那但是我参加这个，他又没有欠税，所以他呢所有的税都不用缴，那个所有海外的那个什么 FBAR 的那些罚款呢，通通没有。那他说哈，他本来准备去卖房子呢，要来缴这个税的，所以他就写一个信给我，他就说我让他走过死硬的幽谷啊，哇，真的很让我感动，因为他一个月没睡觉了，他一个月没睡觉，他就是睡不着，因为他不知道该怎么办，他又怕被坐牢，好怕他怕去坐牢。我说不会不会，因为什么？因为你根本没有欠美国政府的税，你不会坐牢嘛。哦，对。对，也不存在利息罚款这样的事情，也不再存在利息罚款的事情。但是即使说他有利息罚款，因为他在海外，他大部分的人都不了解这个美国的法律，所以他只要申报了，就是就没有问题。对，完全可以作为无意的这样的一种情况，就是无意的。对对对。那好的，我们现在呢，把我们的热线电话是打开的，我们的热线电话号码呢是888-771-688，888-771-688。如果你有关于海外税务和海外资产和个人税务方面的问题呢，不妨打电话直接向何会计师呢咨询。那我现在能不能再给我们举些例子啊？就是我听到这些，我知道很多人现在特别担心，一提到肥咖条款，就是因为从来没有这么担心过。以前有肥霸的时候，刚出来的时候好像很多人不是很太担心，现在肥咖一出来，这么多国家跟美国签约，好像就很多资料你以前能保密的地方都不能保密不住了，现在就很多人都很担心，这样热锅上的蚂蚁啊，可以说是。对，所以我是觉得说专业的人员的咨询是很重要的，
因为什么？因为很多人在肥，就是在2009年开始，就是 UBS 事情开始的时候，他们开始把那个钱呢移来移去。嗯，其实你如果钱不移，你还不知道的话，就是还好；你全移来移去，就表示说你知道了，你在做那个隐藏的动作，那其实对你反而不利。好啊，就是瑞士签约了，你就转到 Cayman Islands， Cayman 圈签约了，你再转到其他国家去，对，转到新加坡啊，转到哪里？所以现在 UBS 案子出来以后，很多人把钱转到香港跟新加坡嘛。嗯，所以现在 IS 已经注意到这个问题了。对，所以那些现在银行也都很紧张，就是客人也都很紧张这样子。所以不要说贸然而行，也不要说睡不着觉。因为这些都不能解决问题，你必须要解决问题的话，你就要找专业的人来咨询。对，然后专业人会告诉一个比较清楚的方向。因为美国国税局不是在那个6月17号、6月18号，他来一个新的办法，他有四个 option， 就是四个选项。一个就是说，如果你觉得你很 guilty， 就是你是故意的，你知道这些事情而你去做了，那你就可以参加自愿申报嘛，就给他27.5%。所以美国当时设计这个自愿申报的时候，其实是要你一半的财产。嗯，因为你连欠税啊，连什么，就差不多我这么多年啊，从2009年开始做了几十个案子，对，大部分都是40%到60%，你的海外的金融资产呢是要给国税局的。所以他设计的时候，他就要给留一半给你就对了。嗯，但是如果是说好，那你其实你很多东西你都不知道，你只是对法律不了解，那你可以参加这个所谓的就是那个简易申报程序。简易申报程序很好哎，你看这个表哈，那个表上面你可以看到，就是说他那个就是你如果你在海外生活。那么你除了你只要把那个报3年的税表，就是像我们看到的，对，就是现在我们这个看到的，对，就是只要报3年的税表，然后呢，那个你也不用缴什么欠税啊，什么什么晚缴晚报啊，什么那些罚款通通没有，什么错报什么都没有。我们先来接一个热线电话，现在有一位圣何西的张先生呢打电话上来，张先生您好。哎，你好。我有一个比较关于这个肥卡的比较基本的问题，我不确定刚才是不是有听明白，就是我父母在南京有房产，但是他们是有绿卡的，是不是也要申报这种情况？好，谢谢。哦，那个房产只要没有出租就不用申报，所以房地产不在肥爸跟肥卡的条款里面，对。嗯，那就只要如果有出租的话，就要报那个租金的收入这样子。但是不管你的房子的价值是多少。都不用申报，对，因为他只要金融资产那个实体的实在是没有，对吧？不要再申报范围。我记得上次节目中我们提到过，如果你家里有收藏金银珠宝啊，还有古玩字画都不用申报，对不对？就是银行的存款，特别是银行的存款是特别需要注意的，对不对？哎，对，就是只要是在金融机构的，或是金融资产，我举一个例子好了，就是比如说你的那个你的房地产如果放在那个。拖在公司里面，那你持有的不是房地产，持有的是公司的股票，那股票是金融资产，就要申报。嗯，可是如果是你直接持有这个房地产的，那其实不在申报的范围。嗯，即使出租的话，是只要报租金就好了，你的那个非卡跟那个 Airbar 的那个都不需要报这个房地产的价值。嗯，对。那如果说房地产如果卖的话呢，也就是在绿卡持有者，他可以享有50万的。如果他在房产里面住了2年以上的话呢，是不是可以享有50万的像美国公民一样的capital gain exclusion 呢？对对对，那很多人不了解这个，以为说海外的没有用，就是因为他全球课税，就要全球可以的福利都可以享受。嗯嗯，所以有利有弊，有利有弊，对。好的，那么我们知道呢，肥咖呢虽然很严，但是呢不是应对没有办法，那千万呢不要过分的焦虑，不要睡不着觉。那最好的办法呢是及时的找一位有经验的会计师呢帮你分析一下您的情况。那千万呢不要不理不睬，因为这样的后果呢可能会更加严重。那我们如果您还有什么问题呢，可以向何会计师呢联络，他的电话号码呢是在屏幕上。那同时呢，你可以上他的网站 intertax.com 的去查询。那我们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我们下次节目时间再会。